赶快卷，赶快卷，赶快卷啊！跟他讲话。啊！起，起！我死了！起！啊！帅气的小赖率先开胡啊！赞呐，有信心了哦。但是这个看起来是非目标鱼哦。咱们今天目标是20公斤以上哦。小红竿，来看看有没有得分啊！10公斤，对吧？6、7斤，不小了。柴竿哦，不是柴竿吧？不是柴。凶巴巴。要大高吗？然后它要飞起来。哦，帅！干！炸一下，炸一下，炸一下，炸一下！冲啊冲啊！哦，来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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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乱炸哦！帅！继续跑，不要停，不要停！哇，没炸中，继续跑，不要停！左边，左后方，左后方！这是什么鱼在跳？走开！走开！你别笑。我前面那个，那马是你的，前面在前面。你钓得到，你钓得到，快点！对。最好丢得到啦！哎！他到前面来了。啊，大家不咬我了！太扯了吧！我就在你旁边哎！前面都在炸。太瞎了吧！上啊！没中！打到昏了我的！哇，今天打最大鱼了！太扯了，这样都没打到。哦，都前面还在哇妈！飞就没中。啊！他马是到2次没中啊！知道了吧？对吧？有没有出息？啊，不敢。炸了！有人炸了！哦，学妹了，开始啦！睡啦！阿俊终于。大的，来，你看，来，跟你换。哦。大的，这水花超大的。会出现吗？出现我要往前哦。好，要会出现。还有多少线？还有线吧？还有线。抢线。登机。录到了哟。哎呀，录对啊。P 还是前导？ P。啊，少掉多少线？少掉多少线？到哪边了？你这几号线6号。啊，6号错赛啊！快丢！还有！好屌，3条，大的，哦，干大的！哇，超大！大的，超大！是去追你的。在哪里？来，还有3只。哪里？我有预感要爆了哦，大家随时注意啊！哦，3只！到架！哦，开
就是这两只啦。Hey, what happened? 来，小心哦，小心！哇，博艇好爽哦，一直补。哦！哇，水花很大，我有看到，超爽！叽 ，play 一下，快 ，play， 博艇 play。play， 快点来！往前！哦，有了，20斤呐！有了。哦，不止，要打哪里？你觉得？头的。好，这边可以。靠背。赞！爽了。这个又抱不中，烂。赵一。小只的，我是锁死啊！不对哦，是红竿。小只的，哦呦！红竿，海竿吧？啊！来哦！哇，你这这边啊，这个标，然后他就让我拉回去了。啊！虽然不是目标鱼，但是哥已经累了。在我这里，我先往上。右边白带鱼啊！哦，红竿！车马子，快点走！那你们吃我啊！你不爱吃，你要吃白大啦。传到，哪里？看马斯，快点！
巴掌，丢后面。清杆，清杆，还有后面有杆，快点，差点双攻了。钩子。哦，shit！不要，先不要过去。危险！你走开啦！赶紧走开！完了！没有人来帮忙吗？他妈栏杆不见了。他靠背还有屁股，等下不要动，不要动哦。两只了，他没有。你走，你先走开。抱很近哦，抱好几下。表现一下。那个弃犬员拉他一下，因为他锁死了。锁死了吗？你可以的，杆子断就算了。肚子抓肚子。哦。赶快卷！你还有我觉得你现在红色的线，你应该还有20米，它在下面而已。这样等下会插船。继续抢。哦，拉两边了。水，把我逃了。等一下，再来一次。你搞的哪塞啊？直接帮他放血，你看。直接放血啊，可以啊，你刮到他的头，可以。小心你的脚，有啦，这个有20斤了。恭喜啊！我就跟你讲20斤啊，我恭喜，0分。真的是不大。完了。跟前面差不多，我锁很紧。我知道，还是要给你一点画面。虽然不是刚刚那一种等级，但是也是爽哈。我锁很紧了。站，船头。起。还好了，10多斤了。拿给我，抱了！3只都走，5只人然后。没有，我跑掉了啦。很大，快点，过来，我 hold 住了，我的是 B 杆，快点，我 hold 住了，你们赶快撑那一半。可是我看到绿色的尾巴嘞，靠腰嘞，青杆，然后放下的时候剪线子，你要做合，往前，你往前没关系，你往前顶住，脚顶住，杆子往下一点，不然等一下会那个。拉起来，然后收线做合，然后面呢？好，等一下。再提，插船底了，不要离那么高，插船底了，往下，插上去。站着。哦，这个要挂起来，站着。你看，绑起来了，因为一点是爽。你看。因为我提不起来，A few moments later. 就这样卷有没有？绕回来，这种上来之后就卷。对。这个应该有20了。看到了。谢谢你来，这里言语，来。哦，2抓好，顶好，夹住没关系，夹住没关系。车杆嘞？看绿的啊。
加好加好，停起来，停起来，我搭绿，哇，抓架抓架，可以，有了，恭喜！太干了，吹干，我就跟你说，我看到绿色，想说我想抬，我真的来不及了。两只手抬之后再卷，因为抬再卷。啊，怎么没有咬进去啊？佢亦可能夹住咧，夹住身躯无夹到啊。有呢，有含落呢。你看这边啊，夹身躯啊。有一个擦伤。哎，哦。上来，大的，这大的。啊，先追啊！我们先起竿，我们都起竿。杆子爆了，杆子太多。杆子，你在哪里啊？让我看一下。在正下方了。正下方了，船下了。不要硬哦，不要硬杀哦。太猛，另外一边。他往左边。跑掉了。放掉了。断了。我没有就搞一个。我走错位了。可以啊。各位看官，这种活不是一般人可以玩。8号线200磅，对不对？几乎锁死也是断。难度就是因为这边太浅了，这边只有20-30米，所以拔不起来。船长也很想要帮忙，那也来不及了。杆子。让给他。没有，他往前了。我很紧了，已经紧了，对，很紧了。没关系。等一下，如果你觉得卡住的感觉，你就放线了啦，好不好？哦，不行。今天这一次一定要起来，加油！靠北，锁不起来啊！走不起来啊！不要！放线！开船追！放掉。等一下，我们先看一下它的线哦。小赖，你来船头，这里给你。在这里，摇很近哎。还在吗？不要硬盯。我打右过哦。哎，我底帮我打到了，好不好？人手快！给船长看一下线，开船。断了！我他妈你放松了。